请你帮我这样过，聪明过生活，幸福多更多。欢迎收看，请你跟我这样过。如果当一个女性朋友在经期来的时候说，哦，这里不舒服，那里痛，这到底是一个砍拖还是真有其事？我现在真的没有办法回答你。哎呦，你现在怎么样？啊，有一点不太舒服，有点舒服。对，不是砍拖，是抵抗力感觉真的比较差。哦，你都很顺吗？哦，我对我不晓得，我到现在还没有疼痛过，没有疼痛过，所以你没有办法了解我们的心声啊。没有办法。对，好，但是我想一开始呢，我们要先来了解一下，像你说的哦，生理期抵抗力、免疫力是不是真的会有点影响？会，我觉得就会特别容易生病，不管是感冒还是哪里发炎，这里不舒服，是不是？是我自己个人问题，是砍拖吗？还是真的呢？不好意思，没有，中医真是这么说的，真的哈。对，中医说男主气，女主血，其实气血循环好是跟女性整个月经周期相关。你看排卵期之后啊，我们这个月经它为什么会来？就是说气血循环的能量，它转移就经过任脉，然后到这个任督两个系统之后，在子宫变成了月经。那如果没有变成胎儿的话，它应该要排出去。那这个能量变化过程如果有一些缺失或有一点散失的时候，你就很容易生病。比方说这能量太强了，那你就会觉得哇，下腹闷痛，可能这是有血块或是有一些肌瘤或是内膜异位之类的不舒服的现象。那太弱的时候，你就哎，月经这怎么迟到了，然后稀稀少少的要来不来。对，然后有时候是这个通路被堵住了，就这个肝经到冲任这个通路被堵住的时候，它就会上逆，从胆经上逆就觉得睡不好，脾气不好，然后整个人会觉得很躁郁。那如果是胃经上逆，觉得说哎，怎么一直拉肚子啦，甚至就长痘痘，或者是什么一大堆毛病都会有。研究显示，真的所谓免疫能力哈，其实女生免疫能力最低是在月经前的时候。可是如果一旦感冒的时候，又在月经期，你格外的不舒服，所以你永远就记得你又感冒又月经来的时候那种不舒服。平常的小感冒你会忘记。月经来为什么格外不舒服呢？第一个，因为有出血。如果没有出血应该不叫月经来嘛，哈，对，所以有出血就特别容易累。第二个，月经来的时候因为子宫要排掉，所以哎，子宫要排血，所以子宫会收缩。子宫排掉那是大事情，又不是女生，70岁的时候有的整个掉出来，目前我们都不会，是会在有一些出血，所以子宫收缩就会产生一些包含肿胀啊、收缩痉挛这些东西，所以它会影响你疼痛。如果有感冒的相关症状，你又疼痛的话，其实就会不舒服。那第三个就是可能月经来的时候，你其他一大堆小状况，包含来的时候头痛、血管痛、胃痛、腰痛、胸部疼痛、关节疼痛，反正你全身都在痛。对，会耶。对，都是这个全身。真的，真的。其实跟荷尔蒙有关系，跟月经的变化有关系。那更重要的是，我遇到更多的月经来一些奇奇怪怪的怪症状，包含脾气变差。对，月经来皮肤就长整块，对，月经来牙齿就痛，还有月经来的时候掉头发，甚至月经来的时候你就莫名其妙喘不过气，甚至还有说他每次月经来就鬼压床，什么症状都遇到过，找不出原因，但它是合理的。哎，其实背后我们找出原因，的确是跟月经有相关。是哦。好，所以呢，我们今天呢也要帮大家整理一下。好，如果说经期来的时候本身可能就不太舒服了，但是如果遇到有一些症状病症综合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到底应该要怎么看待、怎么保养？对，好，来，首先第一个是经期又感冒了，哇，这个真的很伤脑筋，要怎么保养呢？我们来看迷思一。经期感冒、发烧、咳嗽，喝一下黑糖姜茶可以缓解一下经痛，又能够舒缓感冒的症状吗？我跟你讲，我几乎每次生理期的时候都有感冒的症状，因为我是对鼻子过敏型的人，就特别不舒服，鼻炎。对，所以什么样的一个类似症状？平常没有经期的时候，鼻炎顶多就是流鼻涕、打喷嚏，对不对？可是到了经期前，真的是经期前就开始了，然后一整个过程都是那个是整颗头。你都觉得加强版的这个鼻炎，而且平常是打喷嚏流鼻涕，对，到后来变流眼泪，然后到后来变成耳朵好像咿咿这样，然后整颗头就会，我后来还多一个晕眩，是今年应该算去年底开始的。我到经期的时候，我那个犯鼻子过敏的状况，我还会加上头痛，加上晕眩。我是觉得，因为其实喝黑糖啊，我是听有一个人跟我讲说，喝黑糖它可以让促进你的经血排得比较干净，所以很多人都会喝那个黑糖水。然后姜茶本来就是在咳嗽啊、发烧的时候就要喝，它不会叫你喝珍珠奶茶吧，对不对？所以你就是喝黑糖跟姜茶。然后我在生理期的时候，我觉得
我觉得我非常容易感冒，是本来没有感冒，可是在生理期来的时候，只要旁边有人感冒，我一定会感冒，这么容易，对，马上就会被传染。还好我今天没有，你现在有没有？你现在今天那个没有来，很正常，马上被你传染。而且我曾经我印象超深刻是有一次，我在做一个活动，是好像是大概跑两三个月那种长期的那种活动，结果呢我就被工作人员传染，就是那时候我是经期的期间，就会有一个工作人员生病。然后我立马隔天就也就重感冒哦，然后突然喉咙没有声音，哇！然后我在主持的时候是真的麦克风拿出来的时候是完全，你知道吗？就是很像男生的声音，然后是完全发不出来。以前我都觉得很多歌手不是说，哎呀，因为我感冒所以唱不好，我都觉得那骗人的，因为你本来就是用那个丹田发声啊，那跟喉咙有什么关系？殊不知还真的有关系，真的有关系。那我又可以呼应你了，我也曾经用法拉利姐的声音播新闻，30分钟就被赶下来了。真的假的？就是像你一样生理期，然后又感冒，突然隔天就锁喉了。对，我上去没办法，因为我是播一早7点的，谁能代替我？而且声音都还没开哎。对啊，然后叫计程车出门的时候，讲的第一句话，计程车司机听到，我要到。现在没有办法形容，对，就是粗粗的，真的是法拉利姐的声音，对对，就特别严重，非常，特别严重。好，那晨曦有这个经验吗？就像冠宜姐讲的，那个来的时候，整个喉咙就是，你也会肿胀的，也会肿胀的，也胀，对，很胀。而且我真的有做过实验，因为我曾经有一个男朋友，他一年四季他都是在感冒的，然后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我其实平常我都不会怎么样，就是百毒不侵。可是我只要那个来，然后再碰到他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哇，我真的感冒那时候就是加重加倍，加重对，加倍，所以就分手了。有，我就是生理期来的时候不要见面。哇，这个还能维持的久也不简单了，那真真爱了。是工作那时候也是很糟，因为那时候就是用那个声音去主持的时候，全场都一直笑，然后小朋友就是说啊，唐老鸭，哈哈哈哈哈哈，然后我就觉得很尴尬，然后又不知道怎么跟大家解释，就我感冒，然后人家会觉得我可能不敬业，因为就是干嘛感冒还要来接主持这些。那 Jenny。你这个看起来是最年轻，身体应该最好了吧？但是我前阵子才刚好就是，重感冒，喉咙痛、流鼻水、发高烧，然后月经来，刚好全部都合在一起大众，然后又有点急性肠胃炎，就全部就是病痛在一身，而且那一天还要拍 MV， 然后是一场下雨的戏，哇塞，淋下雨去淋雨啊，凌晨4点，那你可以跟导演说你那个来啊，不能淋啊，不行啊，就接到了，然后是接到的前一天重感冒，那你没有办法推脱，就赶快喝一下黑糖姜茶吗？我就是喝黑糖姜茶，然后比较好吗？有喉咙好很多，身体有软一点，然后就觉得哦，好像身体是软还是暖？暖暖。软一点，软一点，变暖和了，然后就觉得说好像有舒缓，但是很奇怪的是，因为我就喝了那些黑糖姜茶，喝之后，因为我是有贫血，我一天可能用大概3片卫生棉的量，但是我那一天用到1包，哎呦，就是整个。狂流血，不是就是可以排干净，然后我不知道这样是对还是不对，去医院哦，没有，因为我那一天就是拍到拍14个小时，哎呦，天气感冒发烧咳嗽可不可以喝黑糖姜汤？那绝对不可以，绝对不可以哦。禁忌，因为我们常常跟大家讲说，这经期的经痛啊，你要舒缓，黑糖姜是个很好的选择啊。列出一大堆有的没的，大家就不管三七二十一，经期就喝，然后喝到烧瞎的，然后喝到发烧、黄痰、喉咙痛、咳嗽，继续喝。甜的东西会生痰，那你的痰会越来越多，越来越不会好的，然后会变成怎么样？反复每个经期都在类似感冒的状况下，因为刚刚讲血是要下行的嘛，你不能够去补它。其实，在稍微就是比较轻的那种清鼻涕或者稍微的咳嗽、怕冷的时候，喝一点黑糖姜汤，甚至在月经期间 OK 的。但是只要出现一些热象，任何包括痛也是属于热象，痛，然后有点发炎、喉咙痛，就会开始痒、怪怪的、肿肿的、眼睛胀胀的。这一类的都不要再喝这些什么姜汤、葱汤，它会让你整个缩起来，然后会全身更不舒服，因为它的热就散不出去。对，这是一个重点。那这个是跟感冒的属性有关，跟体质什么热寒都没有关系。这是两种说法，一个就是说大原则，如果你分不清楚你今天是风寒感冒或风热感冒，你就是
在有热象的时候都不要喝，再就是说风热感冒一定就不能喝，因为它就是热象。可是风寒就是像淋到雨，刚拍 MV 淋到雨，可是你喉咙没有说痛嘛，你觉得好冷好冷，这时候喝一定是好的，因为你可以去寒，然后又可以增加这个子宫的收缩。所以风寒的感冒可以喝，虚弱体质可以喝，但热象不能喝，经期有发烧绝对不能喝，还包括什么人参，甚至红枣或是一些补品，像熟地黄、什么药膳排骨这一类的，如果经期有热象都不能吃的。蛮多的，所以如果生理期又不小心感冒了，陈医师西医的角度，哪些行为啦状况我们可能要稍微注意的？第一个，有人来感冒不舒服，他觉得热，他就少穿。其实保暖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月经期，即使你再怎么热，我建议不要去扇的烘。不过那个拍戏淋雨就没办法，没办法，这起码签的那个钱要有够看病才行，一定够，只要拿到就是。第二个部分呢，其实就是随便停药。我常说，其实感冒的临床症状就是有症状我们就用药让你缓解一点。可是如果是医生开给你，他有叮嘱你需要用药，你最好照规则来，因为常常好一点点你又不吃，于是反反复复的感染，其实反而麻烦。那第三个倒是比较好玩的，感冒症状里面有一个是鼻塞流鼻水，我们吃抗组织胺。对，有的人吃了抗组织胺，的确月经会稍一点抑制，血就干净。女生有一个很奇怪的想法。我怎么一吃血就干净了？我血是塞在里面，于是他就很担心，就要来看我们，说有没有塞在里面。我们上次有提过，月经是经，它是持续制造，所以制造的少，排出来就少。所以吃了组织胺、抗组织胺，如果刚好比较少一点，对，也没关系，省一点卫生棉。第四个常见的是吃止痛药，有些止痛药像以前早期阿司匹林的药，它有抑制凝血的功能，所以吃了以后反而流血流很多。所以如果以各位来讲，如果请做好保暖，第二不要随便停药，第三个如果抗组织胺吃了以后，月经减少，或者是吃了一些止痛药，阿司匹林类的药造成血流多的话，有时候回来跟医师商量一下，不要随便停。可是如果生理期的感冒一直没有完全的根治，就反反复复之外，还会有更严重的后果。对啊，感冒小毛病大家都觉得很简单，但是从 SARS 之后，大家知道原来感冒会死人，要人命。所以我们以前看到真的有有更严重的，其实到后来并发成肺炎了，他都不知道了。我印象很深刻，我之前有一个产妇她其实是在外院产检，然后到后来一直咳太严重，她的诊所不敢给她开刀，送到我们医院来，那我们就赶快给她开刀，因为她有一些喘不过气来的情形，就一生完马上就人就不知道人了，插管也没用，整个肺都白掉，因为它是严重的肺的发炎。其实怀孕的也会，你看怀孕跟月经期其实很像，它免疫能力都稍微有点抑制，所以最严重会这样子。甚至于如果更严重一点的话，包含流行性感冒的现在的流感其实也会有，所以不要因为月经来就不敢打针。那更重要的是，我以前曾经遇到过他反反复复的发烧，低度的烧，怎么样弄都弄不好，就后来是血癌，因为他免疫能力是有问题的。所以我这边提醒大家一下，如果你的感冒症状包含你的低度烧，你的烧高烧或低度烧超过一个礼拜没有好，或者是呢，如果你的咳嗽这一类症状超过两个礼拜，在一些药物治疗没有好，反反复复的，还是找专业医师看会比较好。之前有一个人就说他是经期来之前他就开始感冒了。然后呢，他就想说他要自己去那个药局干油啊，就是自己去药局买，然后又跟医生对，跟药局说他要消炎酶，就吃买消炎。可是他那一次月经来之后呢，就发生一件很惨的事，就是他那一次的阴道炎非常非常严重，他就之后痒得要命。后来人家跟他说，因为你那个消炎嘛，可能是抗生素，给你好菌杀光光啊，你本来经期就本来又特别卫生棉什么容易感染，然后就感染很严重，所以他就记得说他以后那个感冒那个经期前感冒绝对不要吃那个药，你知道吗？后来又有一次他月经来啊。他就想说这次又感冒想说那人过去就好，千万不要吃，就后来觉得奇怪，这次期间来就是身体就特别的不舒服，后来等到有一天在家里昏倒，送到他医院发现他不只是有感冒，他那次是流感，他有一点引发心肌发炎，幸好运气很好救回来，因为心肌炎其实自取率很高的，所以他其实运气非常好，后来有救回来。所以大家不要想说，因为成年人啊，如果你真的这个烧高一直没有退，而且你开始觉得整个体力非常的差的时候，你要注意，其实它很可能不是单纯的感冒而已。所以生理期如果感冒到底可不可以吃药？但我刚刚提到一个讯号，如果你的尤其是有发烧，或者你的分泌物不论是鼻涕或者痰，它是颜色像化脓类的这种，这都是比较偏向于严重感染的讯号。
如果你简单的处理两三天就好了，哎，你自我方法处理是没关系。如果三天以上没有好，真的找医生协助治疗会比较好。所以还是吃药是没关系。对呀，还是要吃药。中医也有可以解决的方法嘛，对不对？其实中医它特别有一个议题是在讨论关于经期的发烧的问题。对，它叫做热入血室，所以有提供一些想法啦。就比方说，它会分成你有没有痰，还是纯粹流鼻血，像鼻过敏的，然后月经来特别会流鼻血的，或是就是就像文华讲的，只有喉咙痛，对，其他都没有的，或是就是头痛这一类，有点像经前这种，因为它是比较偏感冒的头痛这样。那如果是咳嗽有痰的话，甜的东西是一定都不能吃，因为刚刚讲过甜会生痰嘛。那平常的意思就是说，在没有月经期间，我们的药会是像沙参、薄荷这一类比较偏温性的药材，但是月经期间我们就要给比较平性的，它会是像川穹补血、活血或是桔梗这类的东西来化这个痰。那其实大家可以煮个紫苏蛋花汤就可以了。哦，这么简单，这么简单，对。因为紫苏它里面就有类似桔梗跟薄荷这一类挥发油的成分，它可以化痰，然后这个蛋又可以补充我们的能量，所以如果轻微的，下次除了黑糖姜汤，你有另外的紫苏蛋花汤这个选择。可以切姜丝吗？姜丝的话就是看有没有热象，其实是可以的，有热象就不要太多这样子。那流鼻血的话，一般我们常用的平常就是桂枝麻黄类这种辛温通窍可以让鼻窍可以通的一些药材。那如果是月经期间，最好就是辛夷、细辛这些中药材。那这个时候红糖姜汤是很好的选择，就像百荣可能就适合。哎，对，因为它听起来都是这种过敏性鼻炎比较严重的发作，而没有什么热象，这个时候就很适合这种东西。或者是再加葱白，那姜加多一点都没有关系。对，那那种喉咙痛常常使用喉咙的，平常我们都是用一些石膏类或金银花来清热解毒。那如果月经期间，甚至会用一些苍耳子、荆芥等等，这个时候川贝枇杷膏其实是比较良性的，对，治疗喉咙痛会有效。可是那很甜呢，重点是枇杷，所以不一定要去买枇杷膏，因为它的蜂蜜含量太高了。你吃生的枇杷，因为枇杷它里面有那种苦杏仁苷，就是所谓北杏的成分，它可以止咳，然后预防这个喉咙疼痛，效果就很好了。所以要凉一点的，对，就是要凉。吃萝卜什么的，白萝卜也非常好，它消肿，对，需要吃这个。那比较容易一点。对，介绍过的那个玉竹也是。黄医生，请问一下，有人说用梨子炖了之后来吃，对于喉咙也有帮助，是真还是假的？其实梨子是止咳的部分呐，好，如果加点川贝，也是可以。跟咳嗽部分有关。那喉咙痛的话，其实吃生梨子水或梨子汁、荸荠汁，中医有五汁饮，效果可能更好。就是吃新鲜的梨子就好，不一定要加热哦，反而会减缓你喉咙这种红肿或是疼痛的部分，对咳嗽会比较好。头痛的部分大家都是吃这一类的什么甘草防风类的药材，那为什么推荐豆浆拿铁呢？这么厉害啊！对，拿铁咖啡，对，不加牛奶，加豆浆，为什么？因为咖啡有咖啡因，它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头脑这个偏头痛获得改善。那豆浆里面黄豆的镁跟 B2 可以改善这个偏头痛的部分，所以这两个合起来，像是经期头痛，你可以试试把拿铁换成豆浆拿铁。试试看也可以的，而且又好吃啊，对不对？营养。好，那除了说经期感冒的症状以外呢，我们还有一个经期又泌尿道发炎。这也是很惨，但是保养的迷思二是什么呢？来看看。经期又泌尿道发炎，吃甜食舒缓经期不适，反而让泌尿道发炎更加严重吗？我是觉得这个应该是对的吧，应该是对的。对啊，因为你本来身体不舒服的时候，就是吃一些甜食，心情就会好嘛。人家不是说对抗癌症最主要其实是心情，心情疗法。那你心情很好，就很容易对抗病魔啊。然后如果说发炎的话，如果心情很好，相对你的发炎的症状也会开始减缓。你的意思是说可以吃就对了。对自己喊话的那一种，对对对，就是那种心情乐观，有没有什么病都全部除掉？对对，所以我目前为止啦是没有泌尿道发炎的症状。你没有过这个经验？哦，那蛮幸福的。对呀，真的耶，就心情不好吃甜食啊，所以我才会觉得是对的。哦，来，那晨曦咧？我觉得一定是不可以吃甜食的啊，因为我个人就是这样的受害者。我曾经就是那个来的时候，然后泌尿道发炎。我真的很难受，因为我是那种症状是很想尿，然后但是又尿不出来，一直想尿，然后每次都这样尿一点点一点点，我是会整个头皮已经发麻，然后因为那个来，然后肚子又肿到跟青蛙一样大，就等于是上重下也重，然后整个人就非常不舒服在那边。所以甜食从此在经期。医生说你不能吃甜食，因为我跟他讲说他。我就跟他讲说，那因为我很爱喝珍珠奶茶嘛，每天都要喝，所以我是我的命，所以我就又问
问了说那我们还可不可以喝，他是千万不能喝不能喝、哦、然后后来有上过节目之后，那个有营养师也说那个如果有发炎的话绝对也不能吃甜食哦，我就会忍住。对啊，年纪轻轻经历不少哦，我想到我的头皮都还发麻。 Jenny 有经验吗？ 我记得医生说假如说想要让就是妹妹比较健康的话要多吃蔓越莓跟蔓越莓汁、哦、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关系，因为这也是甜的、啊、嗯，蔓越莓也是甜的、啊、所以我就会一包里面一直吃一直吃一直吃。所以你把它跟甜食是划等号。对，我觉得说也可以喝巧克力、哦、牛奶，也可以吃蔓越莓、哦、因为都甜的。年轻有本钱。对啊，我们也都吃这些啊。是我们也偶尔包新闻变成鸭子的心而已、啊偶尔而已啊。好，陈医师，针对这个题目呢，吃甜食舒缓经期，是不是会让泌尿道发炎更严重？其实我要先讲，如果是健康没有发炎的时候吃是没关系，可是如果你刚好在发炎的时候吃甜食，绝对是禁忌。最近有一个很好玩的药物上市，很好玩哦，它可以让你的糖分完全的排掉，真的假的？所以你怎么吃糖也可以排掉。什么药？我不能告诉你，因为是糖尿病在用。你们干嘛这样？我要讲就是这个药在使用上就有点小缺点，吃了之后哎、欸、你就会发现泌尿道感染的风险就有增加、哦、也就是说你尿里面糖分高的时候、嗯、如果刚好又有细菌，刚好你的泌尿道又有点受损的时候、嗯、这时候容易受伤跟感染。第二个呢，尤其第二个是你吃的糖是哪一类的糖，如果你是精制类的糖，你们刚刚所有讲都是精制类的糖，如果是比较粗糙的用传统方法蒸煮出来的，其实那个比较好，那伤害比较少一点。不管怎么样，你现在发炎就是不适合吃。那我顺便补充一下，以免造成大家误会，蔓越莓呢，就像我常常讲，这个很多的产品现在都被包装过度，请看素颜的蔓越莓，真正素颜的蔓越莓没有这些包装的时候，其实它是酸略苦，它其实不是甜的，它酸跟苦啊，傻傻的你啊，它其实是酸，很开心，对啊，甜甜的。那如果在经期不舒服的症状跟泌尿道发炎那个不舒服，它是有一些会被 cover 掉，很容易，所以我说女孩子月经来的时候，她很多症状会混在一起。对，泌尿道感染最典型的就是频尿、急尿、尿不干净、灼热、痛、不舒服、嗯。但这些东西有时候因为你会觉得月经来感染到，你也会有一点点不舒服。那还有一个呢，就是发烧。如果泌尿道严重，大家不要以为只有跑厕所这件事情、嗯、其实光跑厕所就很难过，因为尿如刀割，那真的像割一样。那严重一点，它甚至会引发肾的发炎，肾的发炎其实就会发烧。那很多病人其实很好玩，都要等到严重腰酸发烧他才会来看，因为他觉得前面可能是棉垫引起的、嗯、但其实如果有这些症状不容易分别的时候，其实找医生会比较实在。对、哦嗯、像这种属于那种泌尿道感染，中医叫做下焦湿热，就下焦湿热的话一定要清热利湿嘛，所以你不可以吃会上火会增加湿气的东西。什么东西呢？像补的，所有补元气补阳气的，像什么羊肉、糯米、龙眼或刺激性的咖喱啦、黑胡椒、嗯、或者是一些什么海鲜，对，辣椒、蒜头，甚至是甜食都包括在里面。因为这种东西一开始清热利湿做得好，它其实初期很快会好，可是就怕如果没做好，这疾病它会往上会蔓延到其他的脏腑，伤到我们正气的时候它就会反复发作、嗯、到最后有的人连站都站不好，因为他会觉得整个人就是一直有不知道是大病小病的感觉，反正就是整个非常的不舒服，所以这个情况真的是还蛮不 OK 的。嗯，其实刚才讲那个卫生棉的更换频率真的非常的重要、嗯、因为之前我记得我们报道过一个新闻，我是觉得很扯。其实那是一个他是那种算是还是中阶主管的，然后因为他就是他们对他们来讲时间就是金钱嘛、嗯、如果能少去一次当然就少去一次是最理想、嗯、不能一个女主管一天到晚跑厕所啊、嗯、所以他那一次生病是为什么？他就是说他到了经期的后面啊，因为想说量不多啊、嗯、所以其实有时候一片卫生纸他用一天啊，因为他真的不根本不会超过啊，就后来呢对那天用完之后第二天就不对劲了，开始觉得说尿尿整个就是坐不住啊，更不舒服，就是尿如刀割。后来又去看医生，医生说我觉得你的问题可能是跟更换频率有关，后来一问才知道他一天只一片。后来跟他说不是有没有吸满，是你那个真的他再没有吸满也不能用一天。可另外一个就很奇怪，另外一个女生说她也一天到晚有这个问题，然后医生也一样问她说那你那个更换棉垫或卫生棉的频率是怎么样，她说我都很认真，大概两个钟头就会换一次、嗯、她说那两个钟头会换一次，她说对，但是我每次经期来我每次都是痒得要死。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什么事？也是跟她的卫生棉有关，
但他发现医生说他对那个卫生棉的材质过敏。过敏、我以为他用那过期的卫生、不是过期会有虫卵，都不是。黑心的吗？其实跟他的更换频率没关系、他每次都中奖，原因是他对那一排的卫生棉、因为医生就跟他说要帮换一个材质试试看，这材质不都一样吗？不一样，好多款了，不一样，每一家都不一样的。我现在有想到这个逻辑，因为我们连宝宝的屁股都要某一种尿布才会合，对，那我们也是啊，对不对？对，因为像我用一般的卫生棉跟用中药的，你就是会感觉不一样。这也可以做一个参考，是，这我没想到。那其实如果这个生理期又泌尿道发炎，既然不能吃甜食，那可以吃什么？除了药以外，第一个多喝水，绝对是，尤其泌尿道感染，因为你只要大水一直冲，自然水沟就会干净。第二个呢，刚刚虽然讲蔓越莓现在太甜，但是蔓越莓是研究报告的确是可以有效改善。那以前蔓越莓是在预防这一块是有改善，那现在也有人把它做成粉颗粒状的，其实它是用定状浓稠度比较高的，其实它可以达到一点点药效，在急性期也可以协助。那第三个是益生菌，那益生菌最近的研究非常的多，益生菌对整体的免疫能力环境是有改善，所以这三个我会建议。那但是另外一个呢，我会建议多喝一点点好的蛋白质，鸡汤、鱼汤这一类。为什么呢？因为好的蛋白质可以改善你免疫能力，还有这是汤类的，所以水分多，自然也容易改善。这几个是。如果有一个疑问，如果不吃药啊，它没有办法根治的话，其实像我现在最麻烦的一件事就是我很常动不动就泌尿道感染，然后医生就说那是因为你没有根治，然后导致于你很容易就会又发生。你没有吃药吗？有啊，可是有的时候你抗生素吃7天到14天，然后每6个小时要吃一次的时候，你有时候会放弃，会忘掉，你后面没症状，对，你没症状没了以后，你就可能自己就停下来了，然后医生就会说，你看你没有把整个药疗程吃完，所以你没有根治，还是因为你都还是很常憋尿呢？会不会？我是水是喝的比较少一点，还是因为生活习惯没改，突然被打枪。对，所以是生活是最重要，就是哈，如果小生病、小感冒、小感染，用一下药就好，大家不会太难过。最困扰就是这种反复型，不太好治愈的。反复型其实追究到它的生活模式，我刚刚讲最重要的，其实治疗到一个段落，通常都会好到一个程度。对，但是你只要又犯了一次错，包含最常见是憋尿、闷到，还有吃一些甚至吃一些抗生素之类的，有时候也会破坏掉这个环境，也会影响。所以其实真的讲穿了，所有健康的维持就是好好吃、好好睡、好好运动，不要憋尿，就这么简单。其实我非常认同西医的建议了哈，喝水真的是重点。可是问题就是说，我猜因为以前哈在临床上有实验过，我们就是有给安慰组，其实他吃的不是抗生素，他其实吃的是一个维他命，但是也有效。为什么？因为他只有在喝这个的时候会喝水。对，所以以这个概念来讲，如果真的很不爱喝水，你可以喝一点红豆水，你可以告诉自己，可以消水肿啦，喝一点甘蔗汁，或是喝一点比较碱性的，像柠檬水，因为柑橘类酸性的可以就是改善我们这个泌尿道的这个强度，像柠檬啦、荆棘啦，或是百香果汁之类，其实都是可以的，碱性的蔬菜汁也可以，所以喝水还是重点啊。真的不行哈，最近很流行的这个深蹲运动也可以多做啊。深蹲运动，因为其实我们大腿内侧的肌肉是很少运动到的，所以多做这一类，还有就是像骨盆底肌这种凯格运动，其实就训练这边的肌肉的强度啦。然后重点还是要喝水，让它的免疫力增强。你的深蹲运动是怎么做？就直接这样蹲下去，再开一点。然后就一直这样，很容易很需要你，然后膝盖有点长，有点丑，膝盖不要超过你的脚尖，不能超过脚尖，然后就好像往后坐下来的感觉，要往后，对，这是比较标准一点了。你手一定要举起来才能平衡，很累。如果不会的人，可以先做简易版。简易版的先做什么呢？就是靠墙壁。哦，听到。你就是假设你背后有一道墙，然后靠有支撑之后，你靠着墙这样在。哦，对，就往后坐。对。观众朋友应该都是这个姿势在看电视了哈，这样其实蛮好的，是好的，对，是好的，这对训练我们下腹的这些肌群啊，还有一些骨盆底肌，这样还有大腿内侧会有帮助了。对 ，OK， 每次大家来做一做这个运动，是，你看我们都不想做，我们都不想动，难怪会常发炎，哎呦。还有另外一点哦，这个是经期又美眉发炎啊，哎呦，来看这保养迷思三是。
经期的时候妹妹发炎，经血将这个病菌带走，经期结束可能会自然痊愈吗？当然是不，有这么理想吗？对呀，这有点扯啊，因为是血，因为我们不是要保持那边的干燥吗？那经血流过的时候，对，它就是湿的啊，怎么可能会把不好的菌给带走呢？所以冠仪这个有经验吗？对，因为我觉得我最常是妹妹会发炎，就是会那种有瘙痒的感觉，我觉得可能就是因为闷，然后加上又湿，台湾的天气，对，然后呢，我觉得还有就是有时候我们的卫生棉可能是都放在厕所，然后有时候厕所又很潮湿，我觉得也许是因为这个状况，所以让我就是反复不断的，常常会就是在经期的时候会发炎，是哦，所以我后来就是去找了坊间的一些就是市面上有些产品，它是用喷雾状的，然后可以杀菌抑菌效果，这样我只要每次去更换卫生棉的时候，然后喷上去，它就不会瘙痒，就只你只用喷了，没有找其他解决方法。就不好意思去给医生看，我很害羞。可我觉得女人医生有什么关系？不一定要找男的、啊。你的妇产科医生，我都找女人、欸。可是我找过医生问过这个问题耶，他说，因为我更离谱，我不是，我是你更离谱，我不也不是你是养到这里是不是？不是，我是要经期来以前。就会开始了，所以医生说那是经期症候群的一个嘛，经期症候群的对一种改变，他直接说那个没有什么办法改变，像之前他就说那些经期症候群包括了美眉发炎，像之前呢、啊、我遇过一个女生，然后那医生说那也是他遇过很少见的 case， 他说他才从经期前就开始会有那种像人家过敏一样全身非常痒的感觉，然后就觉得很奇怪，人家一般你好歹也是只有妹妹痒，他是怎么到处都在痒，后来就发现他居然是对自己的黄体素过敏，他就是某一次啊吃了开始吃避孕药之后，可能体质比较特殊就触发过敏，我跟你讲真的是有，就后来连对自己的黄体素都会过敏，所以他说他在经期前就会开始全身痒起来，对，我是生完小孩之后我觉得我的体质被改变了，然后我就为这个事情有时候很困扰嘛，我就去看医生，医生就说那没办法，是生老大还老二，所以每一次都会就老二生完老二，所以你都常常瞪他嘛，小孩子都会长回来，对啊，改成比较好听再说了，对。再说。但是我想先问一下，刚冠仪说的那个卫生棉放在厕所，因为可能比较容易潮湿，真的会导致发炎吗？我们所有人要生病有三个重点，第一个要有个细菌，第二个要有个适合细菌生长环境，第三个就是你的免疫能力或者宿主叫宿主，这个主场的环境要差，这三个同时存在你就会生病，所以也许你那时候来的时候本来就有一点小伤口闷到，刚好有一个不好的卫生棉才会中奖，然后常常睡眠不足，因为其实经期来的时候你很容易失眠，对，像我的话是会睡不好，一直失眠，免疫力又下降，对，马上免疫力就下降，所以卫生棉不能放厕所咯，没有那么严格啦，如果没拆开的话应该 OK 吧，现在不是都能包装的吗，部分的女生都放厕所啊，对，方便啊，应该还 OK 啦，应该还好吧，还好啦，可是我有一次就是妹妹发炎，好像是因为人家跟我讲说我之前妹妹发炎可能就是因为用卫生棉就是使用习惯不好，然后也或者是对那卫生棉有过敏，后来也发现说有一个最大的问题是我那时候有去买一个那个就是清洗妹妹专用的那个东西，用了之后更不得了了，没有好，而且一直持续那个发炎，我想说为什么会这样子，后来新闻就刚好报说其实那个东西里面有被检验出来就是有让女生那边会过敏的那个物质在里面，所以我反而是用了那个清洁的东西更造成它更严重，对啊，好，不过针对我们这个迷思的话，正确的答案应该是什么呢？经血能够将病菌给带走吗？答案不能全对，它是一种假象，我要先说一下，就是所以不能全错的意思是有些东西会改善，但是多数不会改善，我为什么这样讲，对美眉发炎的定义，一般人都是白带多，然后分泌物会痒，在有的时候有点不好闻的味道，还有一个就是也许会有刺痛，那白带情形月经来当然你都看不到了，所以你就觉得好很多，那痒的情形有时候因为带棉垫你会比较常换，甚至注意一下说不定还好一点点，那味道本来就是血的味道你也闻不到，除非是痛你就会主观上你就知道其实反而更不舒服，所以在很多经期的妹妹的发炎的时候你会有一个假象，好像经期来我什么都好，其实不然，那但是有一个很好玩的一点就是经期来的时候呢阴道的分泌物其实是不一样的，
为什么月经来的时候比较容易有干，月经前就容易有干的现象？因为我们阴道的酸碱值本来是 pH 3.8到4.2，是一个相对弱酸的环境，可是经血来的时候它是一个中性的环境。那这时候最重要的是我们其实阴道有一些黏膜在，这个黏膜是干嘛的呢？这个黏膜就是产生阴道里面的分泌物，这个分泌物维持你的弱酸，这个分泌物里面有很多的免疫细胞可以帮助你打击不好的细菌，所以也许月经来的时候这整体环境会重新再营造，不是坏事。所以我常常说女孩子要谢谢你的月经，因为月经让你每个月可以重新再开始你的身体的状况调整，那是休更了一下，哎，差不多意思。所以我们临床上很好玩哦，我们常常看到经前感染严重的，有时候月经来以后会好很多，但是不代表它会完全好。那最重要的是你重新要去调整一下自己的生活作息及阴道环境才是最重要的。像这种发炎在中医来讲属于湿热的代下，是属于脾虚痰湿的意思，就是说你在非月经期间吃太多生冷的啦，或者是一些太甜的东西，或者是你吃了很多的药，或是睡眠不足，导致这些湿气没有办法排出去，那月经的时候它的湿气往下就变成这些分泌物。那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又吃一些什么姜母鸭啦上火东西让它湿热互结的时候，你就可以想象它是完全不会好的，所以就会火上加油。所以补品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再吃，这是大重点。对，其实呢经期又妹妹发炎了，我觉得经过最严重其实是用什么，你知道，其实是因为一般来讲卫生棉的，用卫生棉女生呢，因为顶多就是因为没有常更换可能会痒或感染，可是有一些用棉条的人可能要特别注意，因为棉条有时候真的他们会浑然忘我，就放进去之后，如果尤其你是最后不是说一开始量很大而是量比较少的时候呢，你放进去会忘记，然后之前呢这个女生呢她就是放进去之后呢她就忘记了，就是隔了一天她要跟她男朋友那时候才想到啊糟了在里面，可是已经逃进去了跑不出来，所以线也在里面，对，然后只好去找那个妇产科医生拿，然后拿的时候他那个时候其实就已经很不舒服了啦，因为他就觉得已经有点下腹部很闷痛，然后有不好的味道，然后觉得整个人很不舒服，就妇产科医生帮他拿出来的时候就跟他说其实就是已经有感染的很严重，所以其实老实说这种情况通常是感染最严重，就是放在里面忘记的。那除此之外如果像这种情况哦，妹妹发炎要怎么处理？其实急性期先找我们用药比较实在，对，但是所有的女孩子都会最困扰就是反复，对不起，如果是因为美眉发炎用药塞剂 OK， 可是又经期来能塞药吗？崩怪哦，对，不能好。那如果这时候她不舒服，通常是痒跟刺痛，所以我会给软膏就可以了。软膏对，外用的软膏对，我擦外面就够了。对，因为这时候我不太喜欢开口服药了，因为老实讲，你所有的抗生素口服药都会破坏肠胃道的整体的环境，其实不是第一首选。但更重要的是，很多女孩子这个时候来是怎样呢？他反复感染，那造成心情很大的影响，因为私密处反复感染，他会自己冠上一个卫生不洁或者交友不慎的这种阴影在。所以其实自我照顾很重要，我们刚才讲你好好的局部保持干燥等等等，可是很多女生会希望我有没有其他的辅助的方法，其实最简单的抗发炎药，抗发炎的食物是很重要的，包含常见的鱼油或者是月见草油，里面都有一些很好的不饱和脂肪酸可以协助。那第二个部分呢，包含可以给一些像钙片类的东西，其实也是有帮忙的。钙片哦，对，钙片很好玩哦。钙片因为它里面可以协助你的免疫调节是有帮忙的。那第三个益生菌，益生菌目前的研究很好玩，它对于免疫的调节，尤其我刚刚提到私密处之所以能让你健康，它里面的弱酸的环境是非常重要，这种弱酸也能让里面的免疫细胞才能达成最大的效果，所以益生菌是多功能的，这种我都还会建议它这几个都做，其实比较有重效。那用外洗可以吗？像我觉得现在我会发现只要有一点点感觉那个不太对劲的时候就用，现在不是市面上很多那种洗的洗剂，对，专门洗妹妹的地方的那种，是不是真的可以改善？如果说外部洗剂，其实在医疗上建议是不反对。如果洗完，因为现在外面的洗剂也越做越好，包含一些活性剂、弱酸性，甚至有一些天然芳香的抑菌剂，
都不是坏东西，用完你如果觉得舒服，我的病人我会让他用。但是在内部的冲洗剂，其实在目前医界共识还是不太适合，因为你怎么样去弄都没有办法制造出内部的自然环境。那请教彭医师，那如果以中医来看，就经期又没发炎，要怎么样缓解他的不舒服？可以按穴道吗？按哪里啊？这个其实哈，因为这个时候我们通常的下腹部这个耻骨会非常酸痛，所以其实按大概没有办法缓解这个疼痛，我们大概就是按我们的手就可以了。就我们手的子宫穴哈，就是在我们的手指弯起来，弯起来这个 Y 字形的这个位置。其实这个位置，我们如果去按压它，可以增强我们手指的免疫力。就它这个 Y 字，对，其实它就是所谓的子宫穴。对，所以它在这边发炎的时候，你其实不要直接去针对这边再去。怎么了？看我相对子宫位置有没有感觉？男生会有帮助射护线吗？哎，射护线的位置在第三指的位置，没有不一样，下次再跟大家说。所以这个位置如果按压的话，可以改善我们这边的免疫力。所以它这种湿气的话，其实外湿内湿配合啦。外湿就是你也不要穿太紧的一些衣裤啦，然后保持它通风。那内湿的话，除了按这个穴道，吃一些清热利湿的食物，像什么莲藕啦、黑木耳或者是一些蛤蜊丝瓜汤等等，都会有帮助的。哇，这好吃哎！那陈医师再帮我们来稍微的整理一下哈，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疾病可能在我们经期来的时候？也许是容易被忽略的，因为女孩子只要遇到月经有两种，一种所有病都怪到月经，一种觉得反正也没关系，月经过就会好。其实我们以前遇到过，她就是来的时候痛不舒服又出血，就后来是子宫外孕，因为她以前以为出血就是月经，其实她是子宫外孕，到后来内出血很严重她才过来。第二个呢，有时候严重的发炎，尤其女孩子如果刚好本来就有点阴道发炎、肚子发炎，月经来她总是觉得啊，反正过一阵子就好，调整一下就好。其实它有时候这种细菌感染跑到整个肚子里面，整个腹腔脓疡都产生了。那时候它就肚子隐隐作痛，通常没办法站立，坐立难安，甚至有一些发烧，怎么样控制没办法，一来就腹膜炎了。我们打开进去里面，其实里面全部都是脓疡。这么严重？所以我必须要讲，就是说简单的概念，所有的疾病都是这样子。如果你自行处理，三天以上没有改善，七天以上病还在，找医生会比较安全。好，刚刚呢聊了这么多的症状了，你看我们这彭医师专那边老神在在哦，因为他厉害了，这个中医师他就是有这么一套经期不生病的养生餐。哇，他落实下到现在身体好得很，那一定要分享给大家喽，好货到你家。借由这套东西，听说你可以让经期的时候提升免疫力，一定可以的。你看，大家都说这个蔓越莓，就是吃新鲜的就好，这个就是原始的。蔓越莓的本尊长这样子，试试看，非常的难吃又酸又涩。有谁想试试看？试试看，又酸又涩。那我们要稍微调味一下，可是调味要让它效果更好，因为它的醋花青素可以增加我们泌尿道上皮的免疫力嘛。那加上凤梨的酵素，然后加上这个山药的异黄酮，再加上刚刚陈医师介绍的这个优若乳，把它打一打，早上就可以增强我们妇科的免疫力喽。OK， 来，那你通通倒下去就可以了。对，非常的简单，这没有什么比例问题吧？哎，我通常就是如果怕酸的蔓越莓量就不要太多，大概10颗。那山药的话酌量，因为它主要就是没有绿渣。有一点可以让那个渣能够调和的感觉口感。那凤梨就是怕酸的就多放一点，因为我们不要再放糖了，糖会让妹妹发炎的更厉害嘛。对，优酪乳就是可以放一瓶大概250cc 左右是 OK 的。优酪乳可以带甜，是原味的，是原味的，或者优格也可以。好，那水温大概差不多60度上下就好，因为温度太高又破坏这个酵素的活性，这样子。哦，水还要有点温度哦。对，像冰凉的嘛。对对，因为它温度大概在60度左右，酵素的活性是最强，而且就是如果太冷的。其实我们吃生冷的也不好嘛，那现在就可以打一打就可以咯。好，我任何时候喝都可以吗？对，还是经期来之前哦。经期前，然后最好是早上的时候喝。其实研究发现一天200cc 效果最好，跟没有喝的人可以提升40%的免疫力。哦，那提升很多。对，好，来，哎，蛮美的。就可以了。那我们现在把它倒出来。哦，颜色真的还蛮美的。哇，还蛮漂亮的。好没用，卫生纸好哎。不甜，哦色。那你平常喝很甜哦？我是蚂蚁啊。你平常喝很甜。
甜月我觉得 OK 耶，对啊，但是有蔓越莓那个涩涩的口感，对，不甜。那你们两位可以接受吗？我觉得我可以，可以觉得，我觉得蛮健康的感觉，很而且很 fresh， 我也可以接受，觉得很清爽。所以这个每天就是200cc， 对，就够了，就够了。好了，所以呢，我们找对的方法，你看很简单啦，又不用去找医师拿药，真的，打火就自己。有病还是要来。不是无病呻吟吧？我在以前是真的会不舒服的，要多多的体谅女性的味道。谢谢。